台湾的食品安全，这个真的我们不得不佩服，不得不同意。它呢，食品安全问题比我们这儿做得好，祖孙3代往下都不允许从事食品行业。在小区门口卖包子，快他妈20年了，就我们家做的那包子，我可不敢吃。食品安全是人民最重要的一环，如果只用道德和良心是没有办法约束的。而且台湾省是一个佛教有信仰的一个地方。大家总觉得人在做天在看，你做不好的事情的时候，一定会有报应的。请好好爱护我们自己的同胞，不然生儿子会没屁眼的。这种外面小摊上卖的1块钱1杯的豆浆，你就喝吧，一喝一个不吱声。啊，我去！大家好，民以食为天，无论在哪个国家，食品安全问题一直都是老百姓最关心的事情之一。但是近些年来，大陆和台湾在食品安全方面的距离却越来越大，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今天就让我们一探究竟。先从两地的早餐开始，一起来看视频。台湾有些东西做得不错，比如说第一个吃的，我自己去金门去台湾，我自己亲身感受最明显是什么呢？台湾食品安全比我们内地做得好，你们同不同意？同意。台湾的食品安全，这个真的我们不得不佩服，不得不同意。它呢，食品安全问题比我们这儿做得好，在他那儿，他们从事食品行业的人，做吃的人，如果他的东西出现了食品安全问题，他们祖孙3代往下都不允许从事食品行业。他们的规矩，它跟我们内地这边食品安全是完全2种不一样的。所以我们说这个，确实值得我们去学习的地方。看一下啊，这是台湾的这个油炸的东西，然后这个油都是新的，他们都不用回炸油，坚决不用回炸油。这个食品安全仅次于美国。你看，这都是现炸的，这旁边这不是老板，咱就随便问一下这个老板，老板你们是不是都不用回炸油？看到没有？坚决不用回炸油，是不是？所以说，台湾的这个食品安全是很安全的。你看啊，有的人说那个油黄黄的，因为它那个锅底的颜色，它的油是新油啊，坚决不用回炸油，看到没有？非常好吃啊，排骨酥，台湾最有名的小吃排骨酥，无记排骨酥。这是在撇地沟油吗？这在捞吗？还在东张西望，但是他就是不看上面，然后我觉得不好，我觉得不太好呀。我操！我把人走就必须讲。哦，就写完了。等一下，我要看它是哪个餐厅的。这还叫面包车吗？这个收纳机子刚好来了。踩着这个点，它收走之前撇吗？等着就是那个面包车走了。里面2个人在准备早饭，胡辣汤跟豆浆2个水从哪里接的吗？就这个池子，每次我拿下来那个豆浆，我就拿2个特别脏的桶，然后水滴下去，让那个水管里滴出来，做那个豆浆跟胡辣汤。我再也不在路边吃早饭了，没有门店就只能这样干。早餐作为一天中的第一餐，是本土饮食文化中的一个显著标志。无论在台湾还是中国大陆，都扮演着重要的角色。台湾的早餐文化历来以多样化、健康新鲜为主题，从街头巷尾的小吃摊到连锁早餐店，台湾的早餐选择非常丰富。手工制作的新鲜早餐不仅是当地人日常生活的一部分，也吸引了大量的外来游客。许多台湾早餐店十分注重食材的新鲜和手工制作的过程，从现场现做的煎蛋饼、烧饼、油条到现磨豆浆等，都强调当地手工技术，确保食品的卫生和品质。可能很多人会有疑问，难道大陆不是这样的吗？你别说，还真不是。如果时间往前推移30年，那在中国大陆吃的早餐还是很健康的。当时的食品价格低廉，只需要几毛钱就可能吃上一顿美味的早餐，更不用担心食物里包裹着什么恶心的东西。但是现在如果在大陆吃早餐的话，一定要格外注意，因为很有可能会踩到陷阱，就像下面这几位一样。今天早晨我在沙子口一家早餐店吃包子，在吃饭的过程中呢，旁边呢有一个客人走了，一位服务员大叔就过去收拾桌子，
我发现他竟然用擦桌子抹布来擦拭装包子的小筐子，放在旁边待用。而且呢，这个小筐子根本就不用水去清洗。我当时就是看恶心了，我就找老板娘投诉，人家老板娘根本就不接受，而且呢还有1肚子的理由和原因。我看了看，也只能无奈的笑了笑走了。您说就这样的店它能好吗？这种外面小摊上卖的1块钱1杯的豆浆，你就喝吧，一喝一个不吱声，因为它绝对安全。为什么呢？我在车里吃早餐，我在车里我就可以看见这家早餐摊，我就亲眼看着那位大姐往这杯子里面倒豆浆，倒得太满了，她亲自上嘴嘬了一口，然后上塑封机盖好，放在桌子上，开开心心的等待下一位买它的顾客。我去！在小区门口卖包子快他妈20年了，就我们家做的那包子，我可不敢吃。给你们吃的那肉包子，我全用的淋巴肉。虽然那淋巴肉细菌含量多，但是挨不住它便宜啊。我放上各种调料香精之后，搅成馅儿，那包子做出来又 Q 弹又出油。来买的顾客都说我这包子真实惠。那包子皮我都用0醒发蓬松剂，这玩意儿是真好用啊！那包子皮又白又嫩，卖相特别好。你以为这玩意儿就我自己用吗？这还是跟我旁边馒头房的老板学的呢。有的人说不吃肉包子，吃素包子就行了。嘿嘿嘿，你太天真了。正常我在家做的素包子，里面的馅料蒸出来颜色暗沉，一点都不好看。我肯定得放点包子护绿素和保鲜剂呀。就是这包子我卖不出去，我再放上3天，那再蒸一下，跟新的一样。素包子的馅料我再放点大葱香精，那吃起来就像进了青青草原，就一个字儿鲜。不过吃点这包子总比不吃早饭好，毕竟人家专家说了，不吃早饭就等于在吃。在中国，早餐主要以快餐、小摊位、街边餐车等形式为主。这些小型餐饮商家具有着便捷性和高效性，可以迅速地提供早餐选择，但这也常常意味着在生产过程中难以做到高标准的卫生控制。许多早餐摊位和餐饮店的运营模式是低成本、速度快的运营模式，这种模式常常会牺牲掉一些食品安全，以求提高生产速度和降低成本。例如，原料的储存、处理过程中的清洁、工具的消毒等，可能都会有所疏忽。尤其是街头小摊的餐饮，很大部分都缺乏足够的卫生意识，地沟油、过量的添加剂都是长时间存在且难以解决的问题。造成这种情况的原因，可能是因为在大陆传统的早餐文化中，卫生问题并未成为优先考虑的因素，钱才是目前中国人最先考虑且唯一考虑的因素，没有之一。因此，当很多中国大陆人来到台湾后，都会惊叹台湾的食品安全真的比大陆要强很多。台湾有没有食品安全问题呢？我就这么说吧，台湾制定了5条行之有效的食品安全管控策略，简称食安5环。那么什么叫做食安5环呢？第一就是源头管控，它不仅仅管控你的食物链条来源，还要严格管控你的土地重金属含量、化肥农药残留，包括食品添加剂等等的含量。在台湾，你食物里添加一些非食品的东西是需要报备的，必须通过严格的审批你才可以添加。不仅如此，你买的原料里面如果添加了不该添加的，你知情不报的也要被罚。上次从大陆河南进口的苏丹红辣椒就导致很多台湾的厂商被罚，因为他们明知道里面有苏丹红还在继续使用，所以被罚，这就叫知情不报罪。第二就是重建生产管理，要求所有的食品从业者从农场到餐桌一整个生产链条必须要严格的登录系统，接受365度的无死角的监督，层层溯源，一直到末端为止。但凡你登录的资料有任何不轨的信息，不好意思，只要你罚得起。第三就是加强检验，食品安全管理部门会不定时的抽检，防不胜防。第四就是罚款，
罚款金额在6000到2个亿不等，勒令停业。在台湾，如果你有任何问题，光口水就能把你淹死，你还能做得了什么？政府的处罚力度那是相当强的，一般人根本受不了。所以说，你是愿意好好的把东西做好，认真的做生意，还是要走这些歪门邪道？在台湾，100年老店3代传承随处可见，这就叫口碑。当地的老百姓拥有举报权，举报完了有奖励，奖金的额度非常大，譬如罚款1000万，奖励500万。重大的恶性事件，举报者至少可以拿到50%的奖金，而且举报者是完全被匿名的。最后，我还有一件重要的事情要说，那就是学生的餐饮。台湾学生的餐饮都要追溯到当地的农场，80%以上的食材要求台湾种植。你想以预制菜进校园，我劝你还是死了这条心。所以说，食品安全必须要有一个严格的管理机制。假使只用道德和良心去约束，那我想往往既没有道德，也没有良心。这就好比拿美女考验干部，既不科学，也不道德。不得不说，台湾的食品安全管理有很多值得大陆省份学习的地方。你知道吗？在台湾，一个电话就能让人倾家荡产。近期在315对食品安全检查上，让大家看到了很多企业和商家在食品安全上的疏忽。在台湾，食品安全管理非常严格，对于危害人体健康的食品安全事件，刑责最高可提至7年有期徒刑或高额罚金。也许正是因为完善的监管制度和严厉的处罚，才能大大减少偷工减料、以次充好的现象。让消费者买得放心，吃得安全，应该也是我们每一个食品行业人员的责任，也是大家一起努力的目标。食品的问题在台湾很严格啊，这不是开玩笑的了，这不是像说玩具啦或什么啦这是攸关生命呢，吃下去在肚子里面呢，很严格啊。台湾的法对食品的安全要求比较严格，不是你乱糊弄或什么的查到你如果食品就是伪造不实或什么，公司会破产呢。譬如说很多不是日期就是已经到期了吗？他就马上又给你盖新的，然后再贴新的日期，有的1、2年了，你还在贴新的，是不是又在卖人？这个没有良心的企业，如果你被查到了他让你公司倾家荡产。台湾在食品安全方面有着严格的监管，食品安全管理由卫生福利部食品药物管理署负责监控和管理，有专门的法规来确保食品从源头到消费者餐桌的安全。所有食材都必须符合标准，并设有完善的原料追溯系统，任何食材的来源都能追溯到农场或工厂，确保食材的安全，并且会对食品安全有问题的商家采取严格的惩罚措施。一旦食品商家违反卫生和安全标准，政府即可对其处以最高300万新台币的罚款。对于较为严重的违规行为，撤销其经营许可证；对存在安全隐患的食品商家，则必须进行产品召回，并对消费者进行赔偿。如果商家生产、销售的食品对公共安全造成重大危害，相关责任人可能会被判处1年以上5年以下有期徒刑。而中国大陆地区则因为发展不均衡，部分地方的餐饮监管相对薄弱。尤其在一些经济发展较为滞后的城市或地区，可能因为人手、经费、设备等方面的不足，难以全面地执行餐饮卫生监管，这导致一些餐饮摊位的卫生条件极差，甚至存在食品制作过程不符合卫生标准的情况。特别是在一些2、3线城市或农村地区，监管不到位或执法力度不足的问题尤为严重。更重要的是，在中国，食品安全是随时可以通过金钱贿赂的方式来解决的。很多商家都会定期的送礼来确保自己生产的食品没有安全问题。美团外卖订单星期10处理。您有新的美团外卖订单星期10处理。这是什么？它有皮蛋瘦肉，它有做的时候呢。皮蛋吗？皮蛋。全是科技与狠活，你还敢让孩子吃吗？油条，
这道美食可能是大家从小吃到大的一道早餐了吧？香脆的油条搭配着咸豆腐脑是北方人的最爱。油条刚出锅的时候最美味，油条外边包裹着一层淡淡的油，一口咬下去酥脆香甜。可你敢相信吗？看似美味的油条，实则里面可能被加入明矾。明矾在高温的时候会形成铝，而铝在人体内积蓄多了的话，会影响健康，甚至长时间吃还会影响脑部功能。再说一些黑心商贩，炸油条的油可能1年都不会换，那油都是黑色的，这跟吃地沟油有什么区别？再说了，油经过反复的使用也会产生致癌物，串串香。夏天夜市最吸引人的无非是串串香，相信大部分人都喜欢吃。大家可以自由挑选想吃的串串，再拌点灵魂酱料，吃起来别说有多过瘾了。可这种串串香大部分是在户外卖的，大街上车来车往有很多灰尘，还有各种各样的人的唾沫飞进去，而且它的锅底都是用各种香精和香料制成的，吃多对身体有害。此外，还有一个原因造成了两岸食品安全差距如此之大，那就是事件后续的处理。台湾的食品安全事件相对较少，但也曾发生过一些知名事件，如2014年的黑心油事件。当时台湾的大同长机食品公司将工业用油混入食用油中出售，并违法添加未经许可的添加物、同叶绿素、调色，这些黑心油被用于多种食品中。由于这些食品在市面上销售广泛，受影响的消费者人数非常之多。随着事件的扩大，台湾政府迅速介入，并成立专门小组进行调查。当局要求涉及的企业和餐饮业者进行全面的食品召回，并对相关产品进行检测。事后，大同长机公司被处以罚款，金额高达5000万新台币。负责人高振利被判入监服刑12年。这一事件引发了全台湾的食品安全危机。政府随后也强化了食品、油品的检测与追踪。而在10年后的中国大陆也爆出了一件类似的案例。2024年7月，中国大陆存在煤油车运输食用油的问题被曝光，许多货罐车在运输食用油和煤制油等化工类液体时，存在不清洗罐体的现象，最后导致食用油被污染。这在当时引起了社会哗然，许多消费者都不敢再买相关的食用油。但至今已经7个月过去了，截至今天，对此事件的处理结果是，涉事的7家企业被行政处罚，涉事的2辆罐车被刑事立案，5名司机被追究刑事责任。中国手机软件则下架了油罐车轨迹查询功能，揭露此事的记者韩福涛的个人微博被注销。可以说，没有一个具体的责任人被处罚。借用一位网友的评论，在中国食品安全、健康卫生这种事本身就不该是老百姓该担心的问题，因为担心也没用。比起这些食品的不安全，老百姓更怕的其实是穷。最后来做一个总结，台湾食品安全的优势在于其透明的监管体系、严格的法律法规以及高品质的手工食品生产。这使得消费者能够享受到更安全、健康的早餐，而大陆则在推动食品安全的同时，仍需加强监管，确保食品从生产到消费的每一环节都能符合安全标准。由于历史上出现过多次食品安全危机，消费者的信任恢复仍需时间。这些对比展示了两地在食品安全上的不同，并提醒我们，选择食品时应更加关注食品的来源与品质，选择更有保障的食品，才能保护我们的健康。以上就是今天视频的内容了。大家对食品安全有什么看法呢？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希望大家能够点赞、订阅，我们下次再见。